今天我们山里面有一位叔叔姓梅，他说他家里面的梨子吃得了，喊我去看看。哦，这梨子是真的是吃得了，看一下。我先尝一个哈。梅叔叔，梅叔叔，耶，屋头没人的，就破个人家呀。梅叔叔，哎，你在这儿吗？啊，我在这儿的。我到处找你。哦，这你看嘛，我的梨子结的太多了，这叔叔这个把都炸翻了。产量高了嘛？产量太高了。这景这个梨子确实丰产，你看嘛，这现在好多嘛，确实卖不赢，都是说。你们喊那不，我有没有车的，各方面都是情况，都是请你来帮下忙。我到时候给你儿打电话，喊他拿车子来给你拖个行程去卖就噻。要得。你不要着急。要得。你一着急了，我就着急，好不好？要得。我说要开始逃了，我开始热你喽。哎，要得，逃嘛。这个梨子是3月的，那是趴的，要把皮片群下来吃。就把皮片群了，一头是真的甜，冰甜的。它跟五叶脆不一样，五叶脆它是脆的，这个是趴的。在我们当地的话是最早的一批梨子，好甜。这个不容易发货，你们有静静的看我淘，看我吃啊。你在洗车吗？啊，你哪儿家来？我找梅叔叔那儿家来。老师，那梨子吃得了，喊我去看哈。你们这点落时间了，就把那梨子给淘去卖了嘛，趴了全部都。这叔叔个啰嗦多，轻的就是趴的。哎，你把它这我车上刚好洗干净，说说嘛。你还西瓜呀？这是去年子我就淘了西瓜来卖呀，那个叔叔要碰到我来包个西瓜给我。人家快多快开哟！你才过来开。走哪里都吃的。西瓜回来煮饭啊？妈呀，吃西瓜了！来噻。西瓜还没那么成熟，等一段时间点。晓得甜不甜哦？红都没啥子红。甜。甜吗？打几个笨鸡蛋。炒蛋的时候，我喜欢加一点冷开水，粽子炒出来了，这个蛋更蓬松。先把它串起来，把那个青椒炒一下，再和着炒，来点点蒜。我闻到香了，我来拿菜。哎，拿过去嘛。媳妇儿吗？哎。转了。三看有没有赢掉？有。我去查。我感觉我没咋子饿，这土豆吃梨子都吃不好。多少吃点儿，哈儿半下不要饿。我就吃这一口就行了。有麦儿嘛，也不是为了这种嘛，3个都酸来进去，味道来火的。买才好多钱头啊？啊？买才好多钱头？要10块钱。可以。我记得我买的时候挑的那种丝还得完的，还没得水的了，但是听了就一个菌丝水。人家要用水泡的了嘛。这2天天天都吃海椒，过2天天天吃姜子儿。这2天就吃四季豆儿、海椒、茄子、莴笋儿。吃完有啥子？吃完有摘噻，吃完姜子儿就出来了。